我不会演这次我们到大陆访问回来啊，国民党不是非常的全力的支持这件事情，我也不是很明白，是有其他的权力的考量，还是真的这几年被民进党打怕了，怕承认自己是这个九二共识，怕承认自己是中国人，我们是中华民国吧？那怕承认两岸是那个同属中华民族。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其实国民党未来的选举也是很贪绿哦。那我在出发前，我曾经设想过一个问题哦，就是马前总统已经没有任何的公职，也没有任何的党职，甚至于他已经即将在520就结束所有的礼遇哦。如果没有申请这个所谓的警卫，他就是一般的平民哦，他就是跟我们大家一样哦，出门是要自己去坐公车，要自己去买东西的。所以这样的一个身份哦，没有任何的职务，甚至于他不会参与未来任何选举。我知道国民党可能有人会认为他是不是想要再选党主席哦，我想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他到大陆去带着年轻人去哦，跟习近平见面，这个情况是蛮特殊的。因为过去台湾的客人到大陆去哦，都是有一定的职位，或者是有一定的这个要做的事情嘛，比如说在野党啦、总党魁啦，或者是有一些团体啦，哦，要去帮这个农产品啊，或什么这个水果啦，有一些特殊的任务。但我们这一次是完全是交流哦，而且是带着年轻人交流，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马前总统如果碰到习近平要讲什么，是我们在当初出发前所这个要思考的、哦。啊，当然，因为这个消息曝光之后，我接到真的每天很多很多人的建议哦，说你一定要讲什么，一定要讲什么，不管是一尊各表也好，或者是我们要争取一个什么什么实质的礼物回来，譬如说要他承认我们有治权啊，或者是说要他开放一个什么什么什么农产品，让他恢复已经中断的那个两岸司法互助协议，这都很多啦。但是我们建议，我们想一想之后，我们就建议马前总统啊。我说你已经没有任何的职务哦，你应该要站在一个历史的高度，要帮台湾人讲话。因为其实习近平先生从2018-19，他已经没有见过任何台湾的客人哦。这个我们当然是没有经过求证，但是也许两位老师是专家哦，因为有朋友来分析给我们听说，习先生第三任之后，他就不会再见台湾客人了，因为他们的。对台的那个新的总体策略，他们现在就是他可能要专心的去处理美国或是国际的事务，那台湾事务可能就交给政协主席，这个是当然是我们国内的一些分析了，我们也不知道，但是确实习总书记他已经将近6年的时间，甚至于更久没有见台湾的客人，所以能够有一个人的台湾的这个团去哦，然后能够在他的面前。要反映的一定是我们台湾老百姓都关心的东西，而不是特定的议题，所以我们就给这个马总统相关这个方面的建议。哎，虽然马总统已经没有任何的党职，也没有公职哦，但是其实，他在蓝白河的过程之中，蓝白的群众是信任他的哦，包含蓝白的主席是信任他的，所以再加上这次1月13号的总统大选。其实是很明显的反映出有60%的民意，就是蓝白加起来是希望不要再继续走抗中保台跟对抗的路线，所以我们认为他马总统虽然民进党就酸他说都没有代表性，我们认为他还是有代表性啊，至少他可以代表60%以上反对继续走抗中保台的民意，这是大陆相当重视的，大陆是这样看待的，所以我们就建议他有三个重点了。第一个就是要在这个场合讲出来说，希望啊、哦、这个对岸能够重视台湾人的制度、台湾人的价值跟生活方式。其实这个，我想两位专家知道，这个习近平在他的18大还是19大其实讲过了，就是要尊重台湾人的这个制度跟生活方式。但是我们认为我们要再代表台湾人再讲一次哦，就是说。两岸之间的往来，希望要尊重我们的价值观，我们的生活方式。第二个就是两岸千万不能发生战火，因为无论是我们或是他们哦，只要有发生战争，都是对中华民族不可承受之重。这个一定要在那个场合讲出来
哦，这个也是对全世界，我对两岸之间做一个公开的表述。第三个就是希望能够和平处理争端了。我们引了鲁迅先生的话，这个过去两岸很多出现几次了，就是"渡尽劫波兄弟在，相逢一笑泯恩仇"，这是中华文化的精髓，也是两岸的中国人都可以懂的。就是我们在怎么样的意见不同，到最后我们还是兄弟一场，我们还是要相逢一笑泯恩仇啊。所以最后用两岸的中国人要携手合作，让在全世界面前抬头挺胸，这是一个中华民族共同的一个愿望嘛。我们不希望发生战争，我们希望两岸共荣，在全世界面前抬头挺胸。我们身为中华民族的骄傲，我觉得这个事情是很重要。那所以总结来讲，我们是设定马前总统的话是政治性少一点，哦，但是要让老百姓听得懂的话多一点，特别是两岸的人民都听得懂。所以这个是马前总统的部分哦。那诚如我刚刚讲的，因为我没有任何职务，其实也没有任何包袱啊，我们也不能代表国民党，我们也不能代表什么什么团体，但是至少又就一个做过八年中华民国总统，对岸也这么的重视的一个身份哦，讲出来，我刚刚提到那三点，我个人是觉得相当的重要。对，这个是马前总统的部分哦。那我觉得这些话讲了之后哦，至少这个习先生他从一开场到后来跟我们同学的互动哦，就说明了他们其实是对这个是有相当积极的回应。那第二部分我就讲习近平先生了。习先生的谈话，我想等一下两位老师一定会有更专业、更精辟的一个分析哦。我就讲我个人的感受就好了啊。我跟习近平先生这个当面这个见过三次面，第一次是2013年6月13号，我陪同吴伯雄荣誉主席，那时候我是国民党的文传会主委，我们到北京去，那是他习近平先生第一次担任中共总书记之后接见的第一个国民党的团体哦。当时他讲了一个重要的词，叫心灵契合。那时候我在下面听，我就觉得这个他的思维，他对台湾的思维跟过去的领导人好像不太一样，所以我后来我也跟媒体有提到这一点，就是他讲的心灵契合这个概念。第二次见到他是2015年11月7号在新加坡，那当时他的公开谈话完全没有提到任何政治性的东西，他说我们是打断骨头连着筋的兄弟哦，就是用血浓于水的概念来谈。一直到今年2024年4月10号。他讲中华文明，哦，用民族来涵括整个，用过去是比较政治性的，但他现在用民族来涵括，说你只要认同你自己是中华民族，你是中国人哦，我们就是都可以谈，都可以坐下来谈。其实又比之前的政治性的这个味道又更淡。那我认为这是他是一个更有自信的展现，他有一些用语哦，我过去比较少听到，也许等一下两位专家可以分析。他说，两岸同属一个国家一个民族，而不是讲两岸同属一个中国哈。还有他说家国团圆，这些柔性的文字哦，这个部分我是觉得可以看出他的一个思虑的轨迹哦。那我现在是要讲是说，大家都说他是用最高规格来接待马英九总统，但是我的看法不是，他不是只针对马英九总统。他是针对整个台湾人民，他用这样的一个高规格，三个政治局常委，我印象所及，中这个大陆接待不管是外宾也好，或者是客人也好，很少有三个政治局常委一起出席的场合，特别是三个都是正国级的领导人，那加上在东大厅这样的一个规格，而且他不是用一般的会见，他是用工作桌的形式，延续2015年的马习会的形式哦。代表说他是要认真的听你讲，他也要认真的发表意见，都是有意义的哦。所以你看人民日报隔天的头版是几乎是用很大的篇幅，我认为他是要展现他对台湾，他已经六年多没有在这种场合，在接见台湾客人的场合发表他的看法，他是要用这样的一个规格告诉台湾的民众哦，他是很重视这件事情，而且他很希望在这个关键时刻他要传达出他的想法。这个是我个人的解读，也是我当场的一个感受。但第二点就是说，他一个打破过去比较没有的一个规范哦。据我了解，他应该是历任中共领导人第一次接见台湾来的学生啊。过去这个台湾的学生
几乎没有机会在这种场合遇到大陆领导人嘛，特别是最高领导人，他不但接见，而且他听取他们的意见，他还当场回复，而且他虽然是有稿子，但是他其实是很多是脱稿的，他是很认真的来回应这些年轻人，这也是我觉得是对台湾释出一个讯号，他讲重点未来是在年轻人，他也没有讲很多政治性的，他几乎不讲政治性的语言，不但没有一国两制，统一当然就是这样的符号的东西，他并没有出现在对年轻人的谈话，他反而是比较重视两岸年轻人未来的交流，以及大陆可以给台湾有兴趣来大陆看的年轻人什么样的协助，哦，这个是他的一个第二个我的观察他的一个特点。那当然他这个他讲一个欢迎，希望大陆的这个民众多去宝岛台湾看看了，结果我们隔天观光股就大涨了，也算是他是不是视为他的一个礼物，哦，就是说他对这个未来的两岸交流的一种这个更开放，更希望更有交流的一种姿态哦，这个也是我第三个我觉得他要传达的一个讯息。那当然习近平这些话哦，这个讲了之后，重点是不是在马总统怎么回的，重点是在民进党怎么接哦。所以我这几天都在观察民进党，我要讲的是第三个部分，就是民进党，特别是赖清德，我特别要观察他们要怎么接这个球，而且特别是美国国务院其实用一个这个几乎是公开声明的方式来支持跟肯定马习二会能够促进两岸关系，能够降低那个情势紧张，这样的架构之下，民进党会怎么回？结果非常出我意料之外，他们用很强硬的方式来处理。我不知道这是因为在520交接前是一个空窗期，所以没有章法，就蔡英文不管，赖清德也不能管，所以才搞成用宁左勿右，用最极端的方式来因应，还是有经过赖清德的同意，陆委会发了一个这么强硬的声明，不但完全否定马习二会所有的成果，也更直接讲出来说炎黄子孙是远古的传说，等于是斩断了中华民族的这样的一个共同的这样的一个根源哦，这个让我觉得是非常的需要观察一件事情哦，这个我觉得如果你说习近平抛出的是一个倾向于和平的橄榄枝，但是民进党的却不接，而且是美国人都，如果他们这么的听美国人的话，为什么他不接这个球？那罗森伯格那么几次来台湾，这个异于常态的来台湾，是不是表示他们跟未来的赖清德政府的沟通其实是有问题的？我这几天的感受是非常的悲观，我觉得以这个赖清德政府即将上任，赖清德政府在马习二会之后这样的表态哦，他是不是要把台湾人这十几年来累积的两岸善意全部都挥霍殆尽，这个是我很担心的哦。那特别是有很多的细节，譬如说他的发言人公开的拒绝和平可统一的任何可能性，哎，统一是我们的宪法前言呢，你可以不赞成现在要统一，你不赞成要这个用什么要接受什么前提的统一，但你不能够否定和平统一的可能性啊，不然难道你要武力统一吗？所以我觉得这个事都是不好的讯号哦。那我觉得，所以我的疑问是说，如果今天习近平他抛出来的是一个更有朝向中华民族的面向所移动的一个包容性的一个所谓的橄榄枝，为什么民进党不接？那他们的目的是什么？这是我要提出的问题。他们的目的为什么？如果他们不要和平，那他们要什么？是他们希望两岸继续保持冲突的状态，获取政治利益吗？可是这两年又没有选举啊，我实在不懂啊。然后美国人都说肯定马习二会，他们却不接球。然后赖清德准总统在这几天又讲了一些很奇怪的话，要洗涤人心，要重建国家，要自由，要付出代价。所以我对赖政府的这个未来的策略，我也感到很悲观哦。特别是我要观察一个点，就是说，如果你否定了炎黄子孙，否定了这个中华民族哦，那我觉得就是图穷匕现了，已经这个图已经张到最后了，已经没有办法再下去了。
如果你连中华民族都不能接受，中华民族在这个去年政大的民调，我记得昨天都在讨论哦，是有超过几乎快六成的人是接受自己是中华民族，可是你却否定，那其实那你要图什么？那如果你连民族跟这个所谓的我中华文明都不能接受，那你是不是要建立一个新的国家、新的文明？那如果是这样，我也建议他们要公开讲清楚。五二零快到了，如果赖清德是想要建立一个新的国家，他就要宣布要修宪，要把中华民国宪法的一中架构修掉，要把统一前言废掉。那他如果要建立一个新的文明，他要宣布他未来上任之后，他要把中华文明的因素给去掉，不然的话他不能够挂羊头卖狗肉嘛。如果他都不做，他就必须在五二零宣布他要依照中华民国宪法承认两岸不是两个国家，承认两岸还有统一前沿，所以我们跟对岸是可以交流的。他不讲九二共识没关系，至少你承认两岸不是两个国家。但如果这点他都不做，我觉得未来的两岸是很悲观的。这是赖清德跟民进党的部分哦。最后我要谈的是国民党的部分哦。当然这次我也不讳言哦，反正我现在虽然是国民党的中评委，我也没有参与党务，我不讳言这次我们到大陆访问回来哦，国民党不是非常的全力的支持这件事情，我也不是很明白哈，因为就像我刚刚也不懂为什么民进党宁可要冲突不要和平一样，我也不太明白为什么国民党没有那么全力支持这件事情，是有其他的权力的考量，还是真的这几年被民进党打怕了，怕承认自己是这个九二共识，怕承认自己是中国人，我们是中华民国吧，那怕承认两岸是那个同属中华民族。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其实国民党未来的选举也是很堪虑哦。那我具体给国民党的建议是，他们应该要在两岸交流的这个面向去发挥国会最大党的优势哦，去修反渗透法。因为我们从去年底到现在观察，民进党用反渗透法已经开始产生寒蝉效应哦。他也许不敢对像马前总统这个我们这些比较有政治性的标的的去大陆，他也许不敢动手，但是已经有很多的里长，很多的民众被约谈，当然这些因为反渗透法本身的这个立法是很粗糙的，到法院可能都没事，可是我们一般的小民只要被检察官传唤就不敢动了、啊，所以两岸交流就是这样子，两寒蝉效应，他就觉得受到威胁了，所以我具体的建议国民党跟民众党要合作，要来修反渗透法。既然民众党跟国民党蓝白都支持两岸要交流，就应该把两岸交流的障碍给去除。但如果你不做，照赖清德政府这样的洗涤人心的做法，他只会比蔡英文更加的激烈。到时候任何两岸交流，他都可以用反渗透法来办了。所以这个部分是我对国民党这次我们马协会之后我最重要的一个呼吁。如果而且以我过去在地法院跑过新闻啊，我也了解立法院的生态。如果你这两个会一起不做，你就没有办法做了啊。未来因为很快就要进入选举了，那如果你不修反渗透法，我对国民党2028的选举我也感到悲观，因为两岸交流都被阻碍了，你国民党就没有任何可以说服民众，你推动两岸交流是比民进党还要可以带来和平的。这个是我对国民党这次哦，我实质的一个呼吁跟建议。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